到皮诺丘。我们现在人在哪里呢？我们在台北市的中山区新生公园。今天我们要来看这边的游乐设施，看看这边可以提供孩子们什么样的训练能力哦。那这边呢，在2021年的12月啊，新增了以地球旅行为主题的游乐设施。据说呢，有许多跟飞机相关的巧思哦。现在我们就出发看看吧 ，Go！新生公园的海洋游戏区，你可以看到这边的布置，地板都是蓝色的，后面还有很多鱼的图案哦。对啊，而且一眼望去就看到我最喜欢玩的跳跳床哎，它这边跳跳床有分单人的跟双人的，而且旁边都附有很多安全的软垫，非常安全哦，可以让孩子们充分放电。这些跳跳床它到底在训练小朋友什么能力呢？第一个就是训练孩子们的平衡能力，再来就是要跳的时候可以练习他们的下肢肌耐力，最重要的是可以提供孩子们大量的前庭刺激哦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是这个大沙坑，我个人觉得呢设计的非常的好看。那现在越来越多公园有这么好看的沙坑了。对啊，而且它这边的设计很特别哦，还有挖沙的用具，它旁边还有小楼梯，还有水龙头可以使用哦。那玩沙的话呢，除了可以提供小朋友触觉刺激的输入之外呢，加一点水啊、堆沙堡啊，都可以训练到一些精细动作，还有小肌肉的力量哦。好，我们这边是塔台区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超级高的溜滑梯跟2种攀爬网。我身后这个是3维攀爬网，那另外那一边呢，那个是垂直的攀爬网，它可以在让小朋友在爬的过程当中训练他的肌耐力、双侧协调，还有提供大量的前庭本体感觉输入。嗨，接下来我们来到这个反应灯，这是在这边非常热门的设施之一，大人小朋友都很喜欢，因为它有飞机跑道的造型、松山机场的图案，然后呢还有很多声光效果。那这个可以训练小朋友的手眼协调，还有反应速度哦。对于比较冲动的孩子，也可以训练他们冲动控制，要听到1、2、3 ，Go 才可以开始哦。Lights out. Go. 还有一个。经过我们测试呢，发现反应灯玩法每次都不太一样，是这里的一大特色。可惜的是啊，它没有游戏说明，也不是中文发音，大家需要自己多尝试几次咯。而除了前面介绍的设施之外，这里也有在飞机跑道上的荡秋千，可以提供孩子们前庭觉刺激哦。在实际玩过一次新生公园之后呢，我们发现很可惜的，某些器材它并没有详细的使用说明，或者是年龄的限制比较不合理。像这个跷跷板，我们推测应该是可以让轮椅上去，但是它又没有安全带，似乎有些危险。另外呢，这个设施我们也推测是可以将椅子收起来，让坐轮椅的孩子们一起玩。那今天的新生公园介绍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次见咯。